不知道大家最近有一个很红的电影，大家不知道有没有看过？是《失速列车》，有吗？有去看是不是？那你到后来有哭吗？没有哭哦，我到后来哭的就是乱七八糟，然后可是看旁边的人大家都没有哭，然后我自己一个人在那边啜泣。好，我就觉得我冷场了，所以没关系。那大家小时候有看过汤马斯小火车吗？有吗？有哈。那有吗？你们有看过汤马斯小火车吗？小时候有没有看过？有。哦，好，那你们有看过恐怖版的汤马斯小火车吗？有。明明就没有。对不起，所以我们现在下一个表演就是汤马斯小火车，然后它的阵容很坚强，它是由牙医系2年级的 GD， 还有牙医系2年级的林依晨2个人领衔主演的，所以接下来就让我们欢迎下一个表演汤马斯小火车。